大家好，这里是新飞跃，今天的主题是面对困境你怕输吗？许多人都曾有过这种感受，小时候盼着长大，可是长大后才发现人生并不如我们想象中的那样美满。六岁孩子平均每天笑300次，而成年人平均每天只笑17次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我们笑的次数越来越少，小时候的快乐简单又单纯，而长大后的快乐却并不容易得到。我们似乎生活在一个危机四伏的时代里，人生难免会遇到逆境，面对生活中的巨石，有时候我们不但没有走向成熟，却一蹶不振。其实并不是每个人都能在困惑中看到希望，激发出转危为安的能力。于是我们看到很多人的状态躺平摆烂。从小我们就被父母老师教育要努力奋斗，而如今这些流行语又在引导着我们走向一个相反的方向。现在请先停下来思考，流行就代表着正确吗？生活的确是一场历险，面对人生中的巨石，一个是放下努力，任由事情向坏的方向发展，一个是放松心情，怀着不信赢不了的愤懑，重振旗鼓，将巨石推开。你的选择是哪一个呢？或许你会说，我努力了，可还是失败，我也没办法，就这么算了吧。我们每个人都要接受失败，利用失败的缓冲期，让自己喘口气，调整状态，思考接下来的应对方法。有一种思维叫成长型思维，有这一类思维方式的人，面对逆境，往往是选择迎难而上。他们抱持着“我就不信赢不了”的生活态度，在他们的世界里，困难是可改变的，也是暂时的，凡事都有解决的办法，只要不放弃，就总能达到目标。这一类人是生活中的积极乐观主义者，越是持有我有能力掌控生活，我愿意应对挑战，我就不信赢不了这一信念，就越是能发挥出超常的自我，同时也越是不怕输。